买这么大的干什么？烧水呀、啊，我那边的水烧的不好。哇，买那么大了？不说就整这些小的过来喽。啊，行啊，可以啊，可以吧？可以，可以，可以。好好干，哥哥不会亏待你的。好。对呀、啊，好好干呐、啊，哥哥不会亏待你们的。干嘛呢？睡床睡树的。哎呀，哥哥买水来了，我肯定买水过来了。哎，我一点。你这种人呢，就不能喝水。干嘛？水龙头有了。我给就不喝了嘛。哎，赶紧发工资去。你干了多少？我干了十个钟啊。不要着急，等一下先。OK， 这个李三。睡这里怎么样？哎，凉爽了。凉爽对吧？你以为我是30块钱就买给你啊？哎呦，这声音变了。哎，小妹夫啊，干不干？你觉得我会干干活吗？不干，把住宿费交了。你是说给我买住宿费吗？肯定给你免的。嗯，那你免啥要收我住宿费？啊，对了对了，我知道了我知道了啊，那个信息费、嗯、对吧？对，给你免两天。嗯，我也要免两天了。我信息费多得很，你要说有信息费的话，我至少要有6条，免12天。什么事都有你的份。那、我听到免住宿费这些那么好的事情，我肯定有份呢。你叫我去扛工资扛母猪，我肯定没有份呢，对吧？啊，你给这个给我拿，我也有份。走开！我叫了住宿费的，还走开！我要给他们发工资啊！你发工资就发你的，这个是我的了。我叫住宿费，你不要乱动我这个，我抡你哦。要么就给免今天晚上的住宿费就可以用。我还没找你算账呢。我有什么账给你算？等一下你就知道了。没有，等一下，你先你说你用这个桌子，今天晚上要免。我用这个桌子来给他们发工资，顺便发冰冰水。那个是你的事。哦呦，我交了30块钱来睡这个了，你还用我这个？我交住宿费的意图在哪里？那你还是睡回那里吧。我不睡，我就喜欢睡这里。这个2块，走开！我叫你走开啊！等一下，走开！别乱动我这里。乱了。呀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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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先给我30块钱，走开走开。哪里有你这样的人？什么就是哪里有这样的人？我这个明明交了30块钱的，你还霸用我的地方，还问我是怎么有这样的人？待我给你住宿费，我要出去一下。等一下，不要啊！等一下，我这么主动交给你，你都不要，要不要？要出去了。你等一下，我还有事要找你。啥事？啥事？你自己知道的。啊，把水子往那边拿就可以了。不要乱动。陪着个脸什么意思嘛？很多给你做法了。没有，我打了标签，这个是我的。这是自准卡。收到没有？我念到名的呢，就上来领工资，顺便拿一瓶冰冰水啊。小妹夫，你怎么那么多事啊？把宿舍费给你，我要出去。你先等一下，嗯，给钱人都不要了，真是破天荒啊！我等一下还要找你。
搞不懂你葫芦卖的是什么药。搞不懂我葫芦卖的是什么药，你自己心里清楚。下面喽。哎。干了没有？没有。没有干对吧？嗯。我是答应给你两天的住宿费对吧？哎。那拿一瓶柠檬水。找我有什么好事啊？你不要杀猪，我是给他们发瓶柠檬水，顺便发工资。那你说就我要走，有事找我，有什么事你说一下呗。等一下，报告。什么？干了没有？没有。没有干对吧？对。没有干把住宿费交了。拿瓶柠檬水啊，拿瓶水。这个不用谢，该给的还是要给的。默默，默默，我没带。干嘛？你刚刚就说的要工资，现在给你发工资了。人家叫做老莫，不要叫默默。默默是人家女朋友叫的，你是人家女朋友吗？我这里李三没有多嘴。那么肉麻，默默。让开。让什么啊？人家坐这里啊。那20块钱，丢给他就可以了。人家发工资啊。发工资，莫走，坐这里。这里是发工资坐的。坐这里，这里。哎，你把你当朋友。一天到晚都出不来，你说吃多？那我当时不是给我做的，你霸占我的地方，我还没找你算账呢。拉拉拉扯扯的。发工资啊？那他坐在这里不能发吗？发工资是坐这里。那我也是发工资啊。我等一下还要找你跟赵公子两个人喽。你爱干嘛就干嘛。干了几个小时啊？10个小时。高工价低工价？高工价。我走了，良心发现了，干这么多。哎，没实力啊，扛不住了。不要跟他干，跟他三天二九对。你不要插嘴。180。吃了几个夜宵？你那个夜宵那么贵，我怎么舍得吃啊？你那个水是用黄金做的，我哪里敢喝啊？舍得喝？那你总得要吃一个啊！吃一个鸡蛋？没吃没喝，舍不得吃，你的太贵了。就吃一个鸡蛋。那个今晚还继续吗？不去了，太累了。不去了对吧？我累瘫痪了。不去了我要扣掉20块钱的住宿费啊！扣啊！我差点了。工资160，也合理啊，搞得没有零头了啊。搞零头不就给你扣了吗？还想要我给你零头？这个100，1、2、3、4、5、6，160，发了工资呢，打算怎么花？多10万呢，属于消费的。先消费一下。啊。拿一瓶水啊。你深圳罗岗口岸那个姐姐，你不给你发钱了？啊？不给你发钱了，去干活了？你不要傻，赵公子。没有啊，就本来默默姐有实力，不用干活了。她突然干活了，我就觉得怪怪的。哪里怪怪像你？我干嘛了嘛？我清的正，做的端。那就对了，九哥。好，我在这儿。九哥，你好点了没有？好点了，好多了。好高了是吧？哎。那今天晚上上班吗？上班。上班了。哎，把我那个也结了。把你的也结了。哎。你上班？12多半，低工价的。对啊，你看到了没有？我们九哥的大一定是干活的。哎呀，九哥场面多好，干啥活？九哥就是他的托，知道吧？每次都干得满满的，然后工资又高高的，然后这个也不扣，那个也不扣，哪有那么优秀的员工啊？你信吗？我不信。我是好人。你好人？你怎么看都不像好人。你好人。小公子，干嘛呢？这里不关你的事。怎么说话轮到你上来说了？干嘛我刘天讲话还不可以讲了？那肯定不行啦！我给住宿费给你，我出去了，我不跟你在这里看了。
干嘛？我出去还不行啊？肯定不行了，你先在这里。我是这么给你的，我就出去呀、啊。你不要走，我给九哥发个通知先。嗯，知道。十二块八对吧？十二块八。低工价的。低工价。二百一十二点五。车油也消。啊？车油也消。二百喽，对，继续上班。行，好，我给你住宿费。啊？给住宿费。给住宿费啊？啊，你看喽，住宿费主动交，你不是托，你是谁？是不是托？好。发了工资打算怎么花？洗个脚。可以啊。洗一个而已啊。来，拿瓶水。随便拿，随便喝，没问题啊。没问题，今天我也拿一瓶水。还有什么事呢？我没空，我要出去，我肚子饿，要吃饭。你坐下来。我的工资你要发给我啊？发什么工资？你都不上班的。哦。你干什么？你不上班的，肯定不给水给你喝啊。你跟赵公子两个人拿我东西去卖了，你说啥？我说你跟赵公子拿我东西去卖了。哪只有耳朵听到的？这位主说的，这位我。哎，我什么时候卖的？听到了。这乱来的。谁说的？这位主说的。你出来，这位主，你出来，你出来。出来就出来，敢动我？你不要欺负他。我什么时候欺负他了？是不是你跟李三把凳子拿去卖了？我都不在乎你这个凳子，我能有那么实力的？就是你们两个，这个能值几个钱？你坐下，你坐下，你坐下。拿我凳子去卖了，我跟老板出来，我两张凳子是300块钱。这乱说话的，这个老六，拿300块钱过来。300块钱？对啊，我什么时候拿到你去卖了呢？他就是胡说八道的呢。哪里胡说八道？那天我来，我都没有看到我凳子。300块钱，你们两个拿过来。我现在是郭哥，你是李三，现在拿300块钱给我。没拿过，一天到晚的就对你。搬进去，然后呢就说我卖了，然后对呀、啊，也不说我吗？你们两个内外勾结。李三，你想干什么？拿钱过来。怎么我演的不像吗？那我再归零一下。你们两个拿300块钱过来。关我卵事啊！我还拿300块钱给你，我躺我都晕晕的，关我什么事？你们两个拿东西去卖啊？谁说的？肖面武啊！肖面武说：“我有家财万贯，你相信吗？”那天也不见我的凳子啊！不见你凳子关我屁事啊！你的手在撸撸撸。你们就吵就吵吧，我出去了。拿钱过来，还想喝水？哎，这个不中，这个是 VIP 的。你拿不拿钱过来？啊，关我什么事？我干嘛要拿钱给你？你别太过分了，水你不发给我就算了，宿舍费我主动交给你的，配合你工作了，你推推拉拉的，还说我卖你凳子，笑面虎一面之词，你就说就信他了，是不是？笑面虎说你进来叫他跟你一起搬下去，然后你回来的时候给了宿舍好像1人10块钱，他给的最少，嗯，对不对？他就为了免了两天宿舍费，故意编造个谎言来骗你的，你也信啊？是个老板来的。我在老板那里看到我两张凳子，他说有一个长得黑黑的，拿了两张凳子来买，卖给他。九哥也黑呀、啊，你看。然后老板说。这个不黑吗？300块钱。来，你自己给拿下去，黑的。拿钱过来。不，你就两个破凳子才300块钱。我跟你说的，作为一个
老板不要老是势利眼，你都掉到钱堆里面了，老是拿钱过来，拿钱过来，你没见过钱吗？你好好去上班，我给你发工资，你不要拿我的东西去卖啊！他是切针切疯了，贵宾照顾来的，广言。你要拿钱堵住人家嘴巴，要给多一点啦、啊！你卖了300，你给10块给人家，真的是打人不怎么多，我就打你，是不是？你卖了300块钱，来给人家10块钱，来好意思哦？你卖了300，你给个100，人家也可以不说。人家说，捉奸要捉脏，捉奸要捉双，知道吧？你不要上嘴唇碰下嘴唇，你就说我干嘛干嘛干嘛，无凭无据的拿证据出来，就他凭着嘴巴说不，没笑无笑。现在那个老板也说是你啊？去，我一会我去他小卖部那把他小卖部给掀了。快点啊！会怎么点？不可能的。天天的，我肚子饿，我出去吃饭。你爱闹就闹你的。你赶紧拿过来给我。那行行行，我给你。多少钱？300啊。我出去外面取出来给你，我现在没有现金。你记得啊、哦？那肯定记得啊。你今天的住宿费交了没有？哪个秀妹我交了。哎，身份给明叔给你。我不要。我跟你讲啊，别让我看到你在外面啊。你记得拿钱过来给我。我看到你在外面，我就把你捏了，我跟你讲。记得啊、哦，300块。你有没有饭？还是他自己一个人？我都不想聊你。下面你说啥你就姓啥。那肯定啊。那我说你姓什么？那你把住宿费交给我。哎，不，你刚刚用我的桌子了，还要交住宿费？我不理你了。要不以后你让我交10块，你用了要免20。你赶紧把住宿费交过来，30块钱。嗯，我拿着。想的，想的，啊，想的，我告诉你这个。赶紧拿过来！不交住宿费，你在我这里。好，交过来。可以了。还差10块啊？差什么10块？难道你用我这个桌子？这个你现在已经是我的了，不是你的。你懂了没有？啊，差一点点，忘了。你这种不耍赖的人。